病史资料。患者女性，50岁，身高162厘米，体重75公斤， BMI 28.6， 主诉言语不清，右侧肢体活动不灵，2天加重半天。病史体格检查，一般情况发育正常，营养良好，急性面容，表情自如，体位自动，神志清楚，精神状态欠佳，轻度勾音障碍，插体合作，对答泄题，全身皮肤黏膜无黄染，无皮疹，无出血点，无皮下结节、斑痕，毛皮分布正常，皮下无水肿，无肝上蜘蛛痣，全身浅表淋巴结无肿大，头颅无压痛，无畸形，无包块，无眼睑水肿，结膜未见异常，眼球运动未见异常，巩膜无黄染，瞳孔等大等圆，直径约3毫米，对光反射灵敏，外耳道无异常分泌物，乳突区无压痛，外鼻无畸形，鼻通气畅，鼻翼无山洞，两侧腹鼻窦区无压痛，口唇无发感，口腔黏膜未见异常，伸舌居中，齿龈未见异常，咽部黏膜未见异常，扁桃体无肿大，颈软无抵抗，气管居中，颈动脉活动未见异常，颈静脉无怒张，肝颈静脉回流征阴性，甲状腺无肿大，无腰痛，无震颤，无血管杂音，胸廓对称，胸骨无压痛，乳房正常对称，呼吸运动未见异常，泪间隙未见异常，语颤未见异常，肺叩诊清音，呼吸规律，双肺呼吸音清，双侧肺未闻及干，室性罗音，无胸膜摩擦音，心前区无隆起，心间波动未见异常，心浊音节稍增大，心率72次每分，心率期各瓣膜听诊区未闻及明显病理性杂点，无心包摩擦音，腹摆形平坦，腹部柔软，无腹壁静脉曲张，无腰痛，无反跳痛，无肌紧张，腹部无包块，肝脏内下位触及，脾脏内下位触及，脉肺征阴性，肝区无叩击筒，肾区无叩击筒，移动性浊音阴性，肠鸣音未见异常，3次每分，肛门生殖器未查，脊柱及四肢脊柱正常生理弯曲，四肢活动自如，无畸形，无下肢静脉曲张，无杵状指关节未见异常，双下肢无浮肿，专科情况记忆力、计算力、定向力正常，神情轻度勾音障碍，对答泄题，插体合作，计算定向记忆正常，双瞳等大圆，直径 3.0 毫米，光反射灵敏，面纹对称，右侧鼻唇勾浅，伸舌右偏，面反射存在，口角向左弯斜，左侧肢体肌力肌张力正常，右侧肢体肌力3+级，肌张力减低，见反射对称正常，右侧侧巴室增加，右侧偏深痛觉减退，左侧指鼻轮涕根系镜试验纹状，右侧指鼻轮涕根系镜捏肌力才不能配合，颈软可是征阴性，意识状态神志清楚，语言功能轻度勾音障碍，感觉检查右侧偏深痛觉减退，运动检查左侧肢体肌力肌张力正常，右侧肢体肌力3+级，肌张力减低，神经反射检查见反射对称正常，病理反射右侧侧巴室增加，实验室检验血糖 11.6 毫摩尔每升，尿常规，葡萄糖2+，血常规，大致正常，急诊凝血正常，血生化肝肾功正常，血糖 16.2 毫摩尔每升，电解质钙 2.67 毫摩尔每升，血压 BP 171/103毫米，汞柱颈部血管超声，双侧颈总动脉颈内外动脉内中膜增厚声像，双侧颈内颈静脉椎动静脉内静脉超声像，双下肢血管超声，双腿过动动脉股浅动静脉股深动静脉活动静脉，大眼静脉未见明显异常声像，术前四项未见异常，脑电图未见异常，其 CT 是左侧颈内动脉红细段血流速度减低，心电图是窦性心率 T 波改变，脑电图未见异常，T
PCD 是左侧颈内动脉虹吸段血流速度减低，心脏彩超是左房扩大，左室壁稍增厚，生主动脉稍增宽，三尖瓣轻度反流，主动脉瓣轻度反流，左室舒张功能减退，左室收缩功能未见异常，卵圆孔内壁左向右分流，房间隔膨出，影像需检查。头颅 MRI 平扫加弥散加 MRI 是一左侧基底截区片状急性脐脑梗死灶，二双侧侧脑室旁额叶白质区少许缺血性损害灶，三颅脑 MRI 扫描未见异常，影像学检查提示左侧基底截区急性脐脑梗死。诊断流程：一、急性脑梗死左侧基底截区，依据患者老年女性，因言语不清，右侧肢体活动不灵两天，加重半天入院，插皮，轻度构音障碍，右侧鼻唇勾斜，身舌右偏，口角向左歪斜，右侧肢体肌力三加级，肌张力减低，右侧侧巴式增加，右侧偏深痛觉减退，应考虑该病。MRI 检查明确诊断。二、高血压三期及高危组，依据患者老年女性，有高血压六年，血压最高180 mmHg， 被规律服药，控制不满意，顾客诊断，初步诊断：一、急性脑梗死，左侧基底截区；二、高血压三期及高危组；三、二型糖尿病；一、神经内科护理常规；二、二级护理，低盐低脂饮食。三、卒中二级预防抗血小板，他轻调控血压。四、改善循环神经营养。五、患肢功能锻炼。六、预防并发症，保护胃肠黏膜，抗感染，防下肢深静脉血栓形成。七、血塞通 0.4 克 IVGQD 长春七厅30毫克 IVGQD 醒脑镜20毫升IVQD 丁百泰100毫升 IVQD 最终诊断：一、急性脑梗死，左侧基底截区；二、高血压三期及高危组；三、二型糖尿病；四、卵圆孔内壁左向右分流；五、房间隔膨出，愈后患者右侧肢体活动较前改善，查体右侧鼻唇沟稍浅，身舌右偏，口角稍向左稍歪斜，左侧肢体肌力肌张力正常，右侧肢体肌力四级，肌张力减低，右侧偏深痛觉减退，小结鼻丝疼。更多精彩医学内容尽在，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